你没事吧？你在找什么吗？姐姐？喂，我是哥哥，不是姐姐。跑？男子汉才不会逃跑。更何况，我今天刚晋升为骑士侍从，区区几个坏人。
这小子还挺抗造。不自量力，等你长大了也许今天起，你不再是我们的女儿，而是轮回圣女。你不能有朋友，不能有自由，只能不停地试。失去六感，哪怕失去生命又如何？你没有选择。既然肩负使命，就必须为大家牺牲。太乱来了，跟我回去。叔叔，他好像不想跟你走。胡闹！别急，我是为他好。刚才狼魔的攻击已将他的五脏、肋骨和胸骨震伤，再勉强支撑，人都得废了。
想让我帮他？可以，但你得答应我，不可以再逃出来，必须完成轮回圣女的试炼。还算英勇机敏，没想到灵力竟然这么低，看来也只是个没有天赋的人，这辈子难有成就。千机玲珑，焚！我已替他疗伤，同时用灵炉之力帮他梳理了十二正经，燃尽了体内杂质，他的潜力至少会提升一个档次，算是对他努力保护你的奖励。我们走吧。彩儿，那可是店主送给你的。为圣女的第四轮试炼，你准备好了吗？每一轮试炼，你都将失去六感中的一感，接下来你将失去视觉。
圣灵在上，试炼开始。今晚月色好美啊，你也在看吗？魔团大赛即将开始，该出发了。没想到林星给的丹药这么好，每天都能额外提升十点灵力。现在我已经到达四阶巅峰了。这样下去，我也许真的有机会在比赛阶段突破到五阶。该回去修炼了。他的眼睛，小心，前面危险。
要去哪里？我帮你吧。不用。大小姐看样子是要回城了，她好像不开心啊。大小姐难得出来走走，居然被这小子叫了雅兴。要不我教训教训他。是他。等等。让我们先撤。不教训这小子了。大小姐的性格，她肯定是打算亲自动手。看着吧，她死定了。那麻烦你送我一下可以吗？杀气不见了。查这小子的任何资料都不要放过。是。难道是我的错觉？啊，好。住在什么地方？向前76丈，右转38丈，再左转23丈就到了。要在黑暗里摔倒多少次才能记得这么清楚？好，那走吧。当初要不是轮回试炼让我不能说话，也不会连他的名字都来不及问。现在我能说话了，却又失去了视觉，只能想象他长大之后的样子。不能说话，有坏人在追我，马上就会赶到。而且过了这么多年，这个傻瓜也早就不记得我了。那没关系，能再次遇见你，就已经是最好的事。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龙浩辰，你呢？我叫彩儿。彩儿，很好听的名字。你的家就在圣城吗？不是，我住在联盟东面的一座城市，这次来是来办些事的。那你的家人呢？他们怎么能放心让你自己一个人出来？我一个人也能照顾好我自己。难道他的父母也不在身边吗？你怎么了？知道哪里有，跟我来。
对不起。那你……那我……你先说。我送你进去吧。不用了，我可以的。那我先回去了。再见，你小心一些。这么巧又遇到了，那送我回去好吗？好。又是这小子，大小姐在这站了两个小时，就是专门在等他。谁怎么又牵手了？干脆做了这小子吧，看了就碍事。别急着动手，再观察观察。只能闻到橘子的香味，其他的就很难闻出来。眼睛看不见的话，嗅觉就会敏感许多。那我也试试。啊，我把眼睛闭上了。这么美，那边是桃子的味道。那边是不是有梨子的香气？不是，是蜜瓜。
这就是彩儿眼里的世界。没收住，漂亮。我到了。怎么这么快就到了？我是说，感觉和你待在一起，时间就过得好快。走太快了吗？是可以再走慢点。不是不是，我是说。说什么？我是说，我想和你多待一会儿。我明天还要出来办事，不过可能会久一点，你愿意送我回来吗？好，那我在我们第一次见面的地方等你。不好意思，等很久了吗？彩儿，你怎么了？大小姐的杀气还是一如既往的强势啊！肯定是因为这小子让大小姐等太久了，这回她死定了。你受伤了？怎么伤的？谁伤了你？以后少说点话。不要担心，我已经没事了。你怎么知道我受伤了？还好，伤势不重。听出来的，我虽目不能视，但听力要比普通人好一些。你中气不足，分明是受了伤。我在参加猎魔团选拔赛，今天遇到的对手很强，所以才受了点伤。不过我赢了。我还没告诉你吧，我是一名骑士哦。所以放心吧，我送你回去。鲸鱼，绿色的，还会喷水。
去早些休息吧，明天我还等你。明天我比赛轮廓，可以先来等你了。好，你以后比赛不要那么拼命了。不是拼命，是努力。我要努力变得强大些，才能更好地保护你。我先走了，明天我来等你。查清楚今天骑士殿的比赛情况，看看是谁让他受伤。另外，各式伤药准备一份，在他回去前送到他房间。遵命。对不起，昨天我说好要提前来等你，结果还是让你等。没关系，是我今天出来的有点早。下雨了。受到更多。好像离天空也更近了。彩儿，你究竟是个什么样的人呢？为什么每次见到你都会有种莫名的熟悉感？想要了解你的一切，想要感知你的世界，但只要牵起你的手，好像一切都变得不重要，只想一直一直牵着你走下去。我记得前面有个亭子，夜太深，找不到回家的路，就放一只萤火虫出来，让它带我回家。虽然彩儿看不见萤火虫，但只要我在，我就是你的萤火虫。我来带你回家。傻瓜。那如果让你永远都牵着我走，你愿意吗？我愿意。他想用全身所有灵力发出最强一击。好，比赛的确应该结束。
不杀！怎么回事？我的能力回缩了。小姐亲手抓的，这小子居然敢让大小姐等这么久。平时这时候，那小子早该到了才对。越想越气，我真就去灭了他。安静。啊，不行，我去查查那小子怎么了。啊？他怎么还没来？难道比赛出事了？杨文昭的比赛中受了重伤，至今未醒。杨文昭，我们大小姐不喜欢被人打扰。好快，刺客殿什么时候出了这样的好手？星海玲珑。海灵机，滚刺，居然空手破了我的海灵机。少爷，识相的赶紧给我们让开，不然两地矛盾吗？到时候的后果你可承担得住？只要你们不动，自然不会有什么后果。月之路杀，
你就是用这招伤的他。霸王刺，他居然硬刚我的攻击，这哪里像个刺客的战法？你到底想要怎样？你以灵炉伤他，那我就以灵炉破你的灵炉，切记自负。行事，难道真要被他逼得召唤坐骑了吗？知道六大殿本是一家，他与你同在起始殿，你不一样重伤了他？可那是一场比赛。闭嘴！如果不是比赛，你现在已经是一具尸体了。也许萤火不忍看我在原地。
如果夜太深找不到回家的路，就放一只萤火虫出来，让它带我回家。喜若万千思绪，心跳的节拍，勇气还在，想用明月入怀。曾经过往，再孤单。客店这届唯一的那个舞监，这么些天来我居然从来没有想过他的身份。没想过你也是来参加比赛的，还是五阶刺客，以前也从未听你说过。说与不说又有什么区别呢？我还是彩儿。这粉红的气氛是怎么回事？在谈恋爱。哦，原来是这样。魔团怎么都是一些奇葩比赛？对啊，魔法师不会攻击，治疗师不会治疗，召唤还是个小绵羊。
给你。瞧瞧我这张脸，帅呀！精灵前辈，您好。我喜欢礼貌的小家伙，让我看看。传承之剑，看来秘技你应该是不缺了。那一把骑士剑怎么样？蓝雨光之芙蓉。这可不得了，我几百年前从藏宝阁出来的时候他还在睡大觉呢。秘技不缺，剑也不缺，我想想。对了，这个怎么样？前辈，这是什么？圣灵套装，这可是一整套守护骑士的装备哦，抗风抗火抗闪电，还自带五阶顶级防御技能圣灵护体哦。前辈，其实我更想要另一样东西。原来你还有更想要的东西，真是贪心。放心吧，你想要的我这儿都有。我先进去领奖励。大小姐，千面之镜聆听您的意志，为您效劳是我的荣幸。这里的全部宝物任请大小姐随意挑选。三秒，变回去。三。大小姐，错了错了错了，我错了，给我一个将功补过的机会。这里最好的宝物留给龙皓晨了。这是原本为龙皓晨准备的奖励，但他没选这个。退下吧。好嘞，您忠诚的静灵期待下次为您效劳。我有一样东西要送给你。让我看看这是什么，这好像是专门保护刺客的秘籍啊，集资一体呀。圣灵套装，彩儿姑娘怎么选了一套骑士盔甲呀？刺客也能穿吗？这你就不懂了吧。哎呀，走走走，小孩子不要乱打听。彩儿，谢谢你。走吧。我的选择是林欣。什么？什么？他选谁？我听错了吗？他不是应该选大小姐的吗？我的选择是林欣。彩儿，彩儿，你怎么了？龙皓晨，你没搞错吧？你说你选谁？没有，我想先选来自魔法殿的林欣。魔法殿，林欣。
然后我会再选。彩儿，怎么回事？发生什么了？哪怕他是你最相信的人，不都说了吗？被离弃，被冷落，注定是你的命。他抛弃你了，他说要守护你一生一世，但他抛弃你了。齐彩儿，到时候会发生什么恐怖的事，也将无人能承担。没想到还是走到了这一步，必须压制这股力量，否则彩儿性命难保。神印王座在守护千万人的性命，我不管，就要救我的曾孙女，否则他会永断巡回地狱。彩儿，你还有脸喊彩儿？都是因为你这个混蛋，我毙了你！元素火遁。叫他彩儿哦，来来来来，慢点走，过来，别害怕，别害怕，只是个小测试，我还给你带了你最喜欢的布娃娃。
巡回圣女，我们的女儿竟然是巡回圣女，怎么可能？不不，你没有选择，既然肩负使命，就必须为当今。从今天起，你不再是我们的女儿，不能有朋友，而是巡回圣女，只能不停的试炼。欺骗彩儿，所有人都在利用他。我没有。所有利用他的人都该死。你们这些人知道伤害彩儿，只有我是最关心他的人。彩儿不需要家人，不需要朋友，不需要爱人，他只需要孤独一人，永远待在这里，永远和我一起就够了。不是这样的，却不到。
什么也都做不到。原来他经历的世界是这样令人绝望。对不起，彩儿，我对你的了解太少，我本该做得更好。现在的你应该跟我一样，虽然失去了刘哥，但心一定很痛很痛。一定要把你带回我的身边。哪怕我看向你的每一眼都要燃烧灵魂，哪怕我走向你的每一步都要透支生命，这一次我也一定要成为你的回应，绝不抛弃你。抛弃你了。我的选择是林夕。他明明知道你是为他放弃的比赛，自愿成为第四名。他明明说过要做你的太阳。从此以后，我永远做你的太阳。但你只是一个被他利用完就抛弃了的白痴。他说的每一句话，我就是你的萤火虫。他许下的每一个承诺，我来带你回家。他向你走过来的每一步，让你努力变得强大，都是欺骗、谎言。利用，我就是你的萤火，背叛，我愿意，但只要我在，我永远做你的太阳。就和当初抛弃我们的所有人一样，他该死，所有抛弃我们的人都该死，他早就应该死在你的回忆里，死在你第一次见到他的时候。替你承担这些痛苦，我愿意用任何方法。哪怕是坠入毁灭的深渊。我也要和你在一起。必须信守承诺，我也找到了两全其美的方法，但是我却欠你一个解释，让你伤心。我错了，错了就要受到惩罚。那你还会不会丢下我？傻瓜，我怎么舍得丢下你呢？你还欠我一个拥抱。冬至的风吹来，思念是句难挨，让黑暗吞噬伤害。萤火之人因为爱就尽我所有。彩儿身上暴走的寻回之力居然真的消散了。
事吧？醒了，杨爷爷，对不起，我们给大家添麻烦了。已经没事了。你们昨天一个心神受损，一个失血过多，还好及时从巡回地狱里出来，才无性命之忧。选人仪式推到了今天，既然都醒了，那就快去吧。是弟弟和彩儿妹妹。大小姐和魏小子都没事，真是太好了！太好了，他们真的没事。看来两人和好了呢，又回到了这个艰难的选择题了。龙兄弟，彩儿姑娘，你们身体好些了吗？对不起，都是我的错。彩儿姑娘，我愿意把浩辰的名额还给你。这是我和浩辰的第一次联手战斗，一定要为他赢下这场胜利。付出什么样的代价了吗？你也是，难道看不出他引动的力量并不属于他自己？身为领队，为何不阻止这么危险的事儿？彩儿，你究竟……侠者大人，我是他们的领队，就需要充分了解他们，未来才能让他们更好地从战场上活下来。吴浩辰那小子就那么好，值得你付出这么多？是，值得。只有他让我感觉到了温暖。你以为用出六道巡回就能够赢下高英杰吗？你错了。且不说你会付出失去六感的代价，如果高英杰真的想赢，你们早就全趴下了。他可是七阶巅峰的战力，陪你们玩还当真了？行了，考核结束，那小子，你过来一下。放心，我不会对他做什么，只是有几句话要单独讲。
才彩儿所用的能力被称之为六道巡回，是我们刺客殿的绝对禁术。这种禁术虽然有很大的威力，但也会给使用者带来极大的副作用。而他竟然为了一个小小的考核，为了与你第一次联手作战不输，就想使用这种禁术，你可知你对他有多重要？所以不要辜负他，不要让他失望，否则不会放过你的。我发誓会用我的生命去守护彩儿一生一世。记住，不到生死存亡，不可以让他使用六道巡回。另外，以后你就跟彩儿一起换我曾祖吧。曾祖？you